他这伤得不轻啊，要不我去找人帮忙吧。不行，要是村里人知道了，肯定会赶他走的。那他伤得这么重，死在咱们家怎么办呀？不是，咱们管这闲事干嘛呀？阿杰，你哥当年是怎么教你的？你都忘了吗？ 嫂子，我没忘，但这么一大活人，咱们家肯定藏不住啊！醒醒，人！谁？我是谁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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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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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怎么了，没事吧？阿金，你要干什么？这家伙来路不明，又一身伤，肯定不是什么好人。我们不能再留他了。不管他是什么人，既然把他带到家里，咱们就不能见死不救。等他醒了再说。你好，家里的事儿你说了算。但这家伙太危险了。 没有啊，我刚想。犯一个重大的，哎呀，村长，哎呀，村长，你可得给我们做主了。就是啊，村长，你有什么事吗？听说你带回来一个外人，是真的吗？听说还是个当兵的呢。哎呀，当兵的，当兵的，别吵了。逃兵吧？对呀。大家说的是真的吗？ 村长，你听我说。让开。叶子，你知道规矩，我们不留外来者。村长，我知道，可是他伤得这么重，我如果不救他，他会死的。万一你们带回来的要是个散勇或者是个逃兵怎么办？ 那是会带来灾祸的，叶子，你忘了当年你父君是怎么死的了吗？
我当然没有忘。可是他也可能是别人的丈夫，或者孩子的父亲，他的家人可能正等着他回去呢。如果是这样，我怎么能见死不救呢？要是真招来灾祸，谁来救我们呀？就是啊，谁管我？不行，得让他走，是吧，乡亲们？对，让他走，让他走。可是他现在这样，怎么走啊？我们给他抬走，抬走。我知道外人不能进村，但是我嫂子说了，我就不能让你们进这个门。好啊，你小子，为了个外人敢跟我动手？住手！行了，叶子，既然你这么坚持，那我就给你3天时间。村长，3天后，不管那个人是死是活，你们都要把他运出去，听清了吗？你得为村子考虑。就这样吧，大家散了吧。还好村长帮咱们说话，要不然连咱们俩都得被赶出去。没事吧？快坐下，让我看看你的伤口。怎么恢复得这么快？3天也过，我已经恢复得。你顺着这条路过了山，就能看见官道了。到人多点的地方，说不定就能想起点什么。谢谢，希望我能早日想起些什么。如果以后有机会，我一定会来报答你们。
要真想报答我们，就别再回来了。只要年轻的，其余的给老子杀了。轻点，要是弄伤了，就不值钱了。不要！光天化日之下，竟敢明目张胆抢人，就没有王法了吧？王法，老头儿，老子就是王法。住手！这是哪儿？都城，我们都变成奴隶了。王大人，今天这批货你肯定喜欢。所有人都听好了，把头给老子抬起来，让王大人好好看看你们的小脸儿。您看看这小脸儿，您再看这个，
最好的就是这个。敬酒不吃吃罚。别打了，破相了就不值钱了。哼，王大人说了，这几个女的我们都要了，20担。好，20担就20担，就当是小人给您送礼了。给他们吧，走，带走，快走，快，嫂子，嫂子，快点，嫂子，阿奇，嫂子，阿奇，快，快点，快点，出来。大人，今年年底的斗技，小人给您物色了几个，尤其是这个。大人，这小子天生神力，徒手打翻了我们7、8个兄弟。王大人说了，这几个人我们要了。大人，这价钱还没谈呢。20倍，不还价。大胆，你竟敢如此跟王大人说话。小人对王大人的心那是日月可见，不然小人怎么会直接带着人来王大人这儿。小人要您20倍，也不过是想养活手下这群兄弟们。若是我直接带着人去邢大人那儿，莫说是20倍，就是再多10倍，小人也赚得回来。好，难得你有这份心，20倍，赏给你。我倒要看看这些人到底像不像你说的那么有本事。20倍，走。又来新人了。是啊，这不又快到斗技日了吗？这批人看着还不错。看着不错有什么用？上回那帮废物也看着不错，结果我还是一个都没活下来。你们有参加过斗技吗？我在村里的祭祀上打过。你疯了吧你！怎么又随便杀祭士？这也配叫祭士？我告诉你，
这批人是王大人花了20倍买回来的。王大人降怒下来，这谁也担当不了。行，今天训练到此结束，带回地牢。今天晚上就你了。不要啊，叶子救我，叶子救我。我告诉你，今天晚上没有选你，是因为你还有用。别惹毛我，否则……王大人，王大人。邢大人来了。邢大人，他说他来恭喜你。别哭了，让他进来。哟，哎呀，邢大人，真是稀客呀！今天怎么有时间来看我呀？哼，还不是听说有人刚刚卖给你一批好货吗？邢大人，真是耳听八方啊！看到了吗？确实如此。所以，我准备一份薄礼，来给王大人贺喜。哟，哎呀，邢大人真是太客气了。你什么意思？我说了，我是来给王大人贺喜的。既然大人今日得了好货，就不如在大祭之时，大人派3个人参加，到时候让我家赤魁多活动活动，免得像去年一般赢得无趣。你不要欺人太甚。王大人，那就等大祭之时见喽。大人，大人，大人，你斗祭之前给我留3个有本事的，其余没用的都去死。是。我不是告诉你别哭吗？
不是我出卖你们，我知道不是，但那有什么用呢？村子还不是被血洗了，我们还不是变成了奴隶了。你功夫那么好，我们杀出去。他们人太多了，我也对付不了。说来说去，还不是怕死。我的命是你们救的，就算现在让我还都可以。但是如果草率行事，只会连累你，那样我会更加无法原谅我自己。其实我都无所谓，主要是苦了我嫂子。她加了我家没几天，我哥就被当兵的抓走了，再也没回来过。她一直独守空房。再后来，我们搬到了山里避祸，又遇到了这样的意外。万一那帮禽兽……他也是我的救命恩人，我保证，只要我还活着，就一定能救他出来。王大人有令，今天要选出年底要参加大祭的人选，日落为限，活着的三人入选。重赏，只留三个人吗？我说的还不够清楚吗？可以杀了他吗？王大人要三个人，无论是谁。
么时候要跑？他是我的，另外那个留给你们。走。回去，王大人要的是三个人，你非要逼我吗？现在只剩三个人了。看来我今天没白花那么大价钱，值了，值了。你们应该感到荣幸，可以代表我参加十日后的年底大祭，这可是你们的荣耀啊。我会帮你做任何事。你有选择的余地吗？住手！嫂子，退后！阿吉，你放开他！阿吉。要你们三人在今年年底的祭司上获胜，你们三人就自由了，包括他。再过几天就要大祭了，你就住在这儿吧。
只要他们赢了，你也就自由了。我不能让他们为我去送死。他们死了，你也活不了。所以，你还是盼着他们赢吧。给我看好了。惦记他们吗？我可以让你去找他们。真的吗？太好了。你到底是谁？我就是你啊。嫂子出事了。不会的，只要我们打赢了斗技，我们就自由了。你笑什么？我笑你根本就不知道自己会面对什么。不管面对什么，我都会赢。没错，你确实很强，但就凭你现在的实力，根本对抗不了吃亏。Yeah!
莽撞，斗技场上你的一举一动都可能让对手找到机会，命只有一条，所以出招必须谨慎。还有10天时间，只要你们能克服这些弱点，我们就有机会。你们的进步确实很快，不过就凭这样我们还是赢不了吃亏，除非你能展示像上次那样的力量。我也不知道我是怎么做到的。你到现在一点都没想起来吗？没事，让我帮他想。你别过来，你疯了吧？你要想救他，就赶紧想起如何拥有那力量。我一定会想起的，你先把他放了。阿吉，他去了也是死，还不如让他死在这里。这样就真把他杀了。对，只有现在的你才有可能战胜吃亏。真生气了？是，滚。月子，先别说，跟我走吧。你是怎么逃出来的？我趁守卫不注意偷来了钥匙，我怕再也见不到你了。你还好吗？我一点都不好，他们整天把我关在这儿，我什么都不知道，整天担心着你。你没事就好，走吧，我带你走去找阿奇。不要，我现在只想和你在一起。你没事吧？你还看不出来我的心意吗？
阻止我得到你。你恢复了没？你到底是谁？快救我，帮我把刀拔出来。不要拔。要不是你，我就杀了他了。是谁杀了他？是谁？谁？是我。他被移魂附体了，我没有办法，只能下手。住手！我知道我现在说什么都晚了，我现在能做的就是把你带走。滚！我答应了叶子，要保护你的安全。仇人来帮我！人家不需要你的帮助，你就别再自作多情了。嫂子变成这样都是因为你，我就不应该救你。你就是灾祸。走，滚！
放开我！大人，放开我！大人，大人，放了我！大人，放开我！不要！有心，阿吉，是你们阿吉！放开我！我不想死，我不想死！你没有看出来？我不想。王大人，听说你的王牌跑了，太遗憾了，我还想看看他们在赤魁的斧子底下能活多久呢。啊，你不要太过得意，斗技场上什么事情都有可能发生。这就是斗技场，怕了吗？我既然选择留下来，就已经想通了，没奢望活着。没错，要么有尊严的活，要么有尊严的死。虽然我们没什么胜算，但起码也要让他吃点苦头。想着他们呢？你现在怎么跟个妇孺一样多愁善感？赶紧把你这身破衣服换下来。天礼毕，斗技正式开始。下面有请南城王大人的斗技士出场。一个是手下败将，一个是低等的奴隶，我们看看吧。啊！下面有请东城邢大人的斗技士，斗技场上的不败神话赤魁出场。Yeah!
你的对手是我，跟我走吧。用不着你可怜我。我不是可怜你，我是为了叶子来的，这场仗本来就有我的份儿。遗魂，这就是害死我嫂子的人吗？阿奇，你嫂子的仇我替你报。有如此落魄的时候，
云姐，他们抓到一只鸟人，拽住了，真的有鸟人，放开我！你到底是谁？朋友就是两个很聊得来的人，相处久了就变成朋友了。滚回森林去吧，野人。这天就让他们知道我们西国没有懦夫，万两不屈。是。